今天我们来讲讲好吃的面。哦，不是，是寄生虫。不过我们先从文言文开始。驼行道，见一人病焉色，视食而不得下。驼曰：那边有个卖饼的，你去那边整个蒜醋汁儿，喝了就好了。啊，喝了看看吐出来的是什么呢？蛇。大家好，我是百分米晴。当然，根据现代医学来说，这肯定是一种寄生虫病，不是真的蛇。主播，难道你不知道世界上最小的蛇蟒蛇也就10厘米吗？它还分布在我国的南方地区。当然，考虑到一大堆蟒蛇能在胃里雇佣一大堆，以至于能堵到喉管的概率确实比较低啊。所以在这里，我更倾向于把这个蛇与现代的蛔虫划等号。在寄生虫学这么处理，蛔虫的症状确实可以像滚中的病人一样堵住喉管，下咽不得，而且最大的蛔虫个体也能长到30厘米左右。当然，可能有人会问，主播，虫哥也不止线虫大类啊，喜欢钻眼睛和大脑的绦虫哥哥呢？确实有论文提及，这个虫病有绦虫的可能，就是那种分解一段一段的刀削面条呀。极限长度的绦虫个体确实能长到6到8米，比如这个牛带绦虫能长到12米。但是绦虫成虫大类，比如说猪带绦虫，长大是住在人的肠道里的，平时用钩子勾住的。如果这个患者真的吐出了这个肠子里面的这些玩意儿，先说能不能吐出来，就算是吐出来这虫子的钩子不得把人的肠子整伤吗？导致的穿孔和梗阻，在古代医学里面基本只有一个死字。哦，对了，至于故事里为人治病的驼，就是华佗，这我们都知道了。在演义里面死于医患沟通不当，在三国志里面死于放人家鸽子。前者呢家喻户晓，后者呢在三国志的记载里是曹哥得了头风，华佗一看，也就是说这个病很难治呀，要一直治才行。这个说法是没问题的，在现代指南里，这个内科方法也主要用这个对症的治疗去控制。于是曹哥就一直把他给留着，给他治病。问题是华佗是谁呀？天下名医，给很多人都治过病。从后续这个曹哥要杀他的时候说你不干，有的人是干，就可以推断这个华佗多少在里面待的有些憋屈。之后他就请假回家了，并且这个驼哥不断用老婆生病作为理由，一直放鸽子不回来。这个其实就非常难本。华佗在《三国志》记载里面非常的出神入化呀，他甚至能预测到病人的死亡时间，甚至能精确到几年几日的这种家伙。这老婆患了啥病他还能医不好？这曹哥派过去一看，都傻了。夫人您这般体检呀。最终，驼哥在监狱里挨板子的时候，可能会回想起自己过去的光辉岁月。挨完板子，他终于知道医者的力量还是抵不过这种物理的批判呀。他用尽最后的力气向狱卒递交一卷书，此可以活人也。狱卒不敢接受，驼见如此也不勉强，最后索要了火种，把书烧掉了。一切的传承的可能，在此刻一把烈火将其烧得一干二净。